带你们逛逛新疆的大巴扎，哈哈！黄油冰淇淋，奶酪脑袋很上头。这大叔很逗。薰衣草羊驼，葡萄干自由。喀什刨冰，先把冰搓下来，淋上酸奶，淋上蜂蜜，淋上果酱，抖擞抖擞，技术还不错。装杯，活甜卤蛋，没见过这么大的鸡蛋。夹子肉，爆炒黑白肺。丝肉抓饭，杀煮咖啡油炸糕，巴楚烤鱼，手抓羊肉，烤全羊，烤馕，烤羊肉串，哈萨克咸奶茶。要把两个配在一起。妈呀，这新疆的天快10点了，还这么感觉赚到了时间，哈哈哈哈。